欧神彩排版 Just Like Fire 周深现场进场永远低神。相信大部分人都是被他的歌声打动，然后喜欢上他的。哪怕是已经有偶像或者不喜欢这一类声音的朋友，也会不自觉地认为他的声音好听，他真的很会唱歌。哇，只是大部分人喜欢周深的初始原因。如果说天籁之音是他的天赋，那对音乐的热爱和坚定不移的信念就是他能站在光环之下的保证。多年坚持不懈的努力学习和从未改变的初心就是他能越来越好的保证。而有趣的灵魂、乐观随和的个性、干净透亮的品行就是他越来越受欢迎的根本。而以上这些就是他人见人爱的根本核心。为什么那么多人会喜欢周深？魅力一，平平无奇的语言小天才。魅力二，声音能力者。甜甜蜜蜜小白猪，尝我一口。喵喵喵，小女生的声音。不想睡，我要看你。皮卡丘。皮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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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很有弹性。魅力三，台上气质，台下气质。台上的周深是这样的。台下的周深是这样的。土鸡蛋，土鸡蛋，贼贼贼空。啊，鸡蛋，鸡蛋，咯得咯得空。魅力四，综艺感无敌。一号。周深从网络平台到央视，从街边到鸟巢梅奔，他隐忍过，也折服过，但他不曾放弃过，而是一个一直在默默努力，厚积薄发。他珍惜每一个舞台，每一次机会，一步一步践行着自己想要唱歌的目标，用实际行动履行着对音乐的热爱，终于一首歌一首歌地唱出了属于自己的一片天地。正如粉丝所言，他的粉丝是他用一首首歌唱来的。周深无论唱什么类型的歌都极具活力和生命力，正如周深自己，虽草根出身却执着热爱，积极向上，虽一路荆棘却纯善不变，本性依然，虽个性温柔却内心坚强，知世故而不世故，唱歌时一本正经，圣洁光鲜，玩游戏时却搞笑傻气。机场有更多的灿烂，不光所有
被主流官媒青睐，传播正能量，却也是资深二次元，没人定义得了周深，正如没人知道他到底什么类型的歌不能唱。无论你是大鱼入坑，还是达拉崩巴粉上他，亦或者其他什么歌而喜欢上他，都不可以否认的是，粉上他以后，你就只会越陷越深。正如我自己一样，喜欢他之后就开始不断的考古，然后就犹如陷进淤泥或流沙一般，越是挣扎越是不可自拔。后来不得不放弃考古，因为我害怕再考古下去自己就作古了。如果你注意过周深的眼睛，你就会惊奇地发现他的眼睛是如此的清澈，甚至给人一种纤尘不染的感觉。著名眼科医生陶勇形容周深时说，他有一双小鹿般的眼睛，可谓是一语中的。一个经常混迹网络的网瘾少年，一个常年混迹娱乐圈的人，怎么会有如此清澈的眼睛？只有一个原因，那就是有着清澈的内心。周深也的确如此。所以你到底因为什么喜欢周深？他的歌声、他的性格，还是他的品行？周深活得很清醒，也很真实。我叫周深，今年21岁，我是贵州贵阳人。我家里的人都不高，然后我也很矮，1.61米。我印象最深的是我，克服了自己很大的心理压力去参加的好声音。当我上台听到第一句话是，一个人说啊，长这个样子他会唱歌吗？走走停停顺，这少年漂流的痕迹，迈出车站的前一步。希望大家很难的，别人很快的就喜欢上吧。所以，其实我很容易满足啦，我只要能够一直在舞台上唱歌就可以。就那么难。有可能像这样做的时候，应该回来。